各位网友，各位同胞，大家好，我是老兵啦，欢迎来到民族阵线。那么这一集啊，老兵将跟大家讲一讲中美关系啊。为什么要说中美关系呢？因为啊，我看有一种声音啊，说这个二月份啊，布林肯要来中国访问了，访华了。这个国务院副总理刘鹤啊，在这个瑞士啊达沃斯上面跟这个美国财长耶伦一起谈话啊，会谈。啊，双方呢都是说相互邀请去访问，耶伦邀请刘鹤到美国去，这个，刘鹤这个耶伦刘鹤邀请耶伦来中国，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难道中美关系不斗了吗？中美缓和了吗？当然，我希望中美能够缓和，啊，但前提是把台湾问题解决以后的缓和，要武统以后再去缓和，这是我乐意见到的。在武统没有解决好，统一大业没有完成之前，他要敌对，他要加码，我们就跟他加码嘛。但是这是不可能缓和的啊，这一点我们一定要记在脑子当中。那么这一系列的事情是什么？就是我讲的，既然我们是冷战，既然我们脱钩不了，那么怎么办？我们的冷战跟美苏冷战不一样。不是 2.0 版本，不是老死不相往来，而是我们之间啊嵌入式的这种融合在了一起。那么脱不了钩，那就是我说过，西方人是很现实的，尤其是可萨人非常非常现实啊。今天比如说台湾是中美关系的障碍，是西方与东方之间的障碍，对吧？好，那中国把它拿掉以后，这个问题不存在了，他还跟中国断什么交？还跟中国不来往吗？他们就是这么现实，有这个台湾在，他可以说什么样的干话，做什么样过分的事情，但台湾没不在了，他要务实性的去思考啊。那我没有台湾牌可以打了，我应该怎么办？跟中国去断交，跟中国脱钩，不可能。所以这一点呢，要记住啊，在如此激烈的冷战军事对抗背景之下，还在谈论，这个谈的就是在这样的现实环境当中，中美关系怎么相处。好，等会我们一起来看啊。但是这个里面我想先讲一个重点啊，这个新闻我观察到了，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讯号。海军潜艇支队模拟鱼雷攻防训练，近日啊，北部战区海军某潜艇支队模拟鱼雷攻防训练，全体艇员上艇进入站位截缆出征，潜艇声呐搜索海域，发现敌驱逐舰，准备校对方位，预备发射，官兵训练有数，完成任务，锤炼打赢硬攻。大家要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啊？很多人可能会忽略这则新闻啊，觉得这就是解放军的一个平时的一个演训吧。那么在这之前啊，我们又公布了什么？公布了我们的潜艇在某深海执行远洋的任务，被美国 P-8A 发现了。因为我们在上浮的要换气嘛，因为大家知道那个一艘不是核潜艇，核潜艇是不会这么去做的啊，是不会去告诉美国的，去透露它，只是常规动力的柴电的潜艇。以前中国的潜艇被嘲笑为水下拖拉机，但现在的静音效果绝对是达到世界顶尖水平的啊。然后这些柴电动力的，它需要上来换一下气，然后里面的官兵呢，呼吸他们呢，也是要换一下这个气的啊，这个气都要换一下的。所以呢，它上浮过程当中呢，被美国 P-8A 给发现了。然后呢，我们马上把它给什么摆脱掉，它的主动声呐。那么那个故事，然后再加上啊，又在发布说这个潜艇在潜射这个导弹，反舰导弹，这又是令人觉得啊非常恐怖的啊，潜射这个导弹，啪，鱼这个等于说是啊用反舰导弹去打那个驱逐舰。然后现在呢，又是这个鱼雷在公布说要再打这些驱逐舰，那么鱼雷也不仅可以打驱逐舰，还可以什么打这个啊潜艇呢？
那么为什么中共要透露军方的潜艇的这么多的动向，集中在透露，而且也之前也公布了一些画面，说在南海，对吧，我们的这个歼十一啊，成功的这个把美国的 RC-135 啊 V 这个战机给它驱逐掉啊，这些画面的公布，还有就是飞越美国航空母舰啊，歼十五战机飞越美国航空母舰跟美国驱逐舰，那这些画面的目的是什么？包括这个潜艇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在告诉美国，你他妈不要轻举妄动啊！你什么这个动不动什么潜艇什么这个驱逐舰过台海，什么在东海什么南海这里晃来晃去，你就是我这些潜艇的活靶子啊！我在瞄准你呢，啊，注意一点。啊，我可能真的就敢把你的潜艇或者你的这个军舰给你打爆掉，是这么一个意思。所以说公布这些画面就是代表说中美的冷战的军事对抗，尤其是水下军事对抗有多么的激烈跟白热化，甚至于我们都主动公布我们的南海的潜艇官兵有 20% 有心理疾病，因为我说过就是在水下啊这种上演非常非常的激烈的对抗，疯狂的一晚等等等等等等一系列的玩命的玩心跳的啊攻心战，这些都是中美真实的目前的关系的写照。所以说这样的一种逼迫美军啊敢于突破的这种精神，让美国上到总统啊下到这些部长一个一个都要呼吁跟北京建立危机沟通机制，因为万一弄不好真的两个潜艇在海底相撞了，或者说大家误判解放军发射一枚鱼雷把美国的潜艇给打爆掉了，那么在水底下发生的事情并不像在水面上发生的事情，如果我把美国的航母给打爆掉，那美国就不得不打仗，那如果说我把你的潜艇给你打爆掉，你这个啊就好像那个海狼级的康涅狄格号，美国现在都不敢公布它到底是什么原因，什么样的因素导致在南海把艇首都给搞没了，潜艇的艇首都能没有，这到底什么原因，它不会说出来真话，水下发生的事情反正大伙都看不到，都没有现场的视频图片啊，无所谓啊。所以大家要知道这就是玩命啊。所以说中美两方中美的关系我讲得很清楚了，其他的层面啊，即使习总跟拜登谈都代表不了说中美关系有任何的缓和的迹象，必须要由中国军方跟美方正儿八经的啊，这个来沟通，定期的这种沟通，这种机制恢复了才能够说中美的关系缓和了。也就是说不是说中国的现在谁领导人或者谁说跟美国缓和就能够缓和的，或者美国的一个领导说跟中国缓和就跟缓和的，这是不可能的，因为中美已经掉到了休息底的陷阱当中去了，掉到休息底的陷阱当中去啊，就看谁能活着，谁他妈陷下去先闷死，在沼泽里面打斗缠斗，看谁先死啊！一方必定是踩着另一方的尸体往上爬的，爬上来的，这就是中美关系的这个现状啊！所以说不要有任何的乐观，你看美国对你签证都对你停掉了，中国也基本上停掉美国的签证了，你觉得这样会好吗？对不对？休斯敦总领馆也没开，成都总领馆也没开，呵呵啊，只会越来越糟糕。所以说呢，我们在警告美国啊，我他妈就敢打你，我的潜艇比你牛逼啊，因为潜艇牛不牛逼在水下他们很清楚，美国的潜艇确实是老掉牙的，中国都是最新生产出来的，美国那些都老掉牙了啊，所以这一点我们要看清楚。还有一个事情啊，我们就是来看一下最新中国海外安全风险蓝皮书发布，指地缘冲突风险居高不下。中国人民大学国家安全研究院、中国海外安全研究所和中海安集团中央17日在北京联合发布中国海外安全风险蓝皮书2023。
全面评估全球海外安全局势，蓝皮书提到地缘冲突风险居高不下。自17年以来，中国海外安全风险蓝皮书啊，年度报告于每年年初定期发布。年度报告课题组常任负责人、中国政法大学全球化与全球问题研究所副教授戚凯表示，去年蓝皮书提出的新冠变种病毒威胁上升，全球金融与债务风险上升，全球供应链危机持续发酵，十大重点安全问题其中九项均在当年得到验证。而新一份蓝皮书于2023年中国海外安全风险十大问题进行了预测，提到十个热点问题值得高度关注，包括全球经济发展形势不明、世界能源安全困境凸显、全球粮食危机及次生风险发酵、海外投资经营社 ESG 环境社会和公司治理议题挑战增加、西方世界对华数字打压态势明显、美国对华经贸遏制手段持续升级、非洲多国内政外交不确定性上升、欧洲对华战略认知分歧加剧、欧亚区域地缘冲突风险居高不下、美国国内安全公共安全危机愈演愈烈等其中就是欧亚区地区冲突风险居高不下所以说你看，这就是你看中国的这种智库安全形势的智库中国的这种智库就背后不都是政府吗？就是代表说现在中国的学术界和战略界看待中美关系都是认为说这是冲突的风险在增加的，尤其在台海这个地方台海会成为中国国家领导人来缓解内部矛盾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突破口，所以这个地方习近平是不可能放的现在都不需要什么中央军委一号命令了，不需要了，不需要什么训练了，因为已经训练完毕，现在就是准备干，潜艇放鱼雷，潜艇放反舰导弹，就是告诉你已经全部都做好准备战斗了，找个时机就要干这就是目前这个局势的真实的一个写照，真实的一个情况。所以说中美关系我说过刘鹤跟耶伦见面 2.5 个小时，刘鹤英文也会英文嘛，对吧，全程英语交流嘛，对吧，谈点实质性的东西，就是说你美国从奥巴马时代到现在，你打压了我这么久，我不但没被你打压，我还反而越来越强了，你弄不死我，你摁不死我，那么我们来讲讲现实，对吧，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就是说中美的贸易就不要在对抗当中因为你再怎么拔高关税这么多年，我的产业链也没被你打趴下所以说这个现实问题你要去解决的，对吧，这些问题大家都要去解决，因为毕竟中美现在如此敌对的状态之下还是维持着大量的生意，庞大的生意但是冲突的风险是越来越高，中国也不会说把美国当作什么朋友，因为我说过长达50年的中美蜜月期已经结束了，现在就是对抗，没有别的道路，就是对抗，所以这一点我们一定要看得很明确。国内现在其实我跟各位讲你是看不到钱的，就是钱在哪里你看不到对吧，有些地方能看到钞票，你还能够去想办法怎么把这个钞票弄到自己兜里来，但现在你欠不到钱，很简单，全球都一样，大环境都一样的所以这一点你要明确在这个背景之下做任何事情都是要谨慎的，要小心的不能够随随便便像过去那样子了，试错的成本越来越大，试错的机会也越来越少所以说这一点老兵是要提醒大家各位的好吧。对于这个中美的关系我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就是目前就是说这个阶段中美关系到底是怎么样子，中美关系就是敌对升级的一个状态，但是在升级的背景之下要更加务实的去处理一些现实的问题，好吧，感谢各位收看，我是老兵，来宣点赞，谢谢各位支持，谢谢。